好，我是龟熊熊宝宝，又跟大家见面了。今天我要跟大家介绍我在尔湾新上市的一个 listing 哈，是51号 Gentry。这个51号 Gentry 它这个房子呢，它是在尔湾的 Woodbury 小区，那这个是可以走路到 Woodbury Town Center， 而且它也可以走到这个 Jeffrey Hiking Trail。那么这个房子呢，它的这个特点哈。外立户型的话，它全部都是用石头做的。那如果是石头做的哈，相对来讲的话，价钱呢成本会比较高一些。而且它这个房子全部这个 landscape 也都是跟它这个墙是一起配合做的哈。然后这边进来就是它的一个 courtyard。这个 courtyard 的好处哈，因为它有这个门嘛，你可以把这个门关起来。如果家里有小孩，你就可以在这边让小孩安心的玩哈，不用担心。然后。它这个block wall 也是很有特点哈，全部都被这个绿色植物长起来了，所以看起来不会那么干。然后咱们就一起进来看一下。一进来的话，它这个地全部都是laminated 的 engineer floor 哈，就是复合地板，那也是非常容易清理的。在一楼整片全部都是，然后这边是它的这个高挑屋顶哈，然后有很多的这个 recessed lighting。进来的这个区域哈，像这边的这个区域。它是一个 office 哈，一个办公室，然后一个半个浴室、洗衣房和车库都是在这一边的。然后这边呢，你可以看出来哈，我们这个房是做了这个staging， 就是做了这个房屋布置。这个区域是属于它的这个正式餐厅。再往前走。进入到它的这个厨房，厨房这边也是开放式的，它有这个granite的花岗岩的这个 countertop 啊，可以坐在这边。然后它的这个炉头啊 appliances 啊，全部都是不锈钢的哈，非常容易清理的。它这个炉头也是属于这个四个大炉头哈，然后这边的话还有这个就是可以做烧烤的。然后这边的这个抽风机也是专业用的这个抽风机哈 ，microwave 是嵌入式的烤箱，然后这个冰箱也是嵌入式的哈。那你在卖房的时候，有些冰箱是没有嵌入式的，那有些冰箱你就不包括在里面嘛。那么这个是嵌入式的，所以这个冰箱是包在这个屋子里卖的哈。然后我们这边的这个空间区域的话呢，是属于这个吃早餐的一个地方。然后这边的这个空间是家庭间啊，那么这个家庭间呢，它有这个 ceiling fan， 而且呢它有这个fireplace。那这个房子最大的这个特点哈，就是它的主卧室是在楼下的啊。那我们现在就进入主卧室看一下。主卧室哈是我帮客人在布置的，因为当时我们在找 staging 公司过来估价的时候呢，这个价钱呢有点超了预算了，所以当时我就跟客人讲，我说那干脆我来帮你布置这个主卧室。所以呢，最后呢是帮客人省了这个1500块。这个屋主特别喜欢园林，所以你看他的这个植物哈非常的茂密哈，都是有这个随时有保养啊，请人来弄的哈，然后也可以看到这个外面的这个景观。那么另外它这边呢也有wood shutter 哈，然后它这个 ceiling fan， 比如说要热的时候哈，开个空调，然后把这个电扇转起来，那这样的话让你的屋里的空气呢非常的流通很快。然后这边还有 fireplace， 那冬季的这个 fireplace 把这个 fireplace 一打开，冬季哈就不用开暖气了，整个这屋子里就全部都 warm up 起来了哈。然后这边是它的主卧室的浴室，主卧室的浴室呢它有除了有两个洗手池哈，然后在这边呢是它的这个 working closet， 这边的话是它的这个 shower 的地方和 bathtub 地方是分开的哈，而且它这个 bathtub 呢它是有这个展示的，就是可以按摩的，是按摩浴缸哈。然后我们再去看一下二楼从主卧室过来，然后穿过它这个正式餐厅，然后我们现在就去二楼。那我们现在上到二楼哈，二楼呢这边它是属于可以放装饰品，或者是你也可以放很多的书籍在这边，然后这边可以有一个小小的一个
学习的一个地方。然后我们这个二楼哈，这个空间是这样子的，就是在右手边这边，它是一个房间，一个浴室，就是一个 suite 哈。然后在这边呢是两个房间，然后中间有一个浴室，我们叫做 Jack and Jill 啊，那这就是二楼整个这个空间。这个房子呢其实呢是最适合，就是比如说你家里有孩子已经长大了 teenager 哈，然后父母呢住在楼下，然后孩子们住在这个楼上，是最适合的。接下来再去看一下后院，我们从厨房这边呢就可以去到它的后院哈，这边是它的 French door， 后院一样的哈，也全部都做了这个 landscape， 然后这个空间是可以作为休闲用的哈，可以做了这边放个阳伞，蛮漂亮的。然后这边它有做了这个水池的这个设计。再往这边走呢，就是它的这个烧烤的地方 ，barbecue 的地方哈。这 barbecue 基本上蛮新的，还没有怎么用。然后这边是可以，比如说你要蒸东西啊，或者是你要炒菜呀、都可以用，因为它有两个大的 burner。然后这边是它的这个水池。啊，整个这个后院看起来哈非常休闲啊，因为它有做了这种园林这种设计。然后它这个房子，对应的这个学校哈是 Woodbury 小学 ，Woodbury 小学它就是在这个社区里面，而且呢它是 year round 的。如果你要找这样子的哈，有些父母找 year round 的这个学校的话，就是在这里面。还有呢，它的这个 Jeffrey Trail 啊，格尔万高中。都是在这个我们尔湾的这个 school 这个 district 里面的，然后我们现在这个房总共呢是四房加一个 office， 然后是3.5浴，两车位 laundry room 是在楼下，室内空间面积大概是2699，地大呢大概是5000平方英尺。如果您对这个房子有兴趣哈，那您可以随时联系我，谢谢大家。